咱们焊接和清洗用的气体是氩气或者氮气。这个插头呢就是气体是供气的插头，是溜过的气管。咱们气体的压力是调到0.2兆巴或者2巴。Pre-start up preparation. 把设备总开关打开，把这个钥匙去拧一下，给设备上电。设备上电之后，这个界面就自动变亮了。像这个按钮给水冷机上电，水冷机温度达到20度以上，再把激光器上电。水冷机温度达到20度以上之后，按下按钮给激光器上电。Tutorial on wire feeder. 送丝机后边一共有2股线，一股是电源线，一股是信号线。电源线接在220伏的插排上。这一股线是送丝机的信号线，是从咱这个设备那边出来的。然后插的话就插到这边就可以了，插上把它拧紧。然后后边这两股线，电源线和信号线就接好了。客户把那个焊丝上在这个后轮上面，然后先手动的往前送一些，把丝插到这里边之后，把这个就是这一块嘛顶到里边，顶完之后把这个通过这个螺丝把它锁紧，锁紧之后把这2个压轮给压住，压住之后这个手动送丝，把这一块放直了，不要有弯曲的。按手动送丝一直摁，把丝送出来，喷嘴，然后上的话这边有刻度，就咱们打到0的话就可以。对，打到0，然后把它锁紧，然后把这一块上在这个焊枪上。上的话就是因为它是这2个螺丝锁紧了，你们先把这个前面螺丝松开。松开之后，把它对上。粉笔啊！前面还有2块。然后咱们是1.0的焊丝，然后它这边那个出口你选大于1.0就可以上。这个长度可以调节，调节之后让它接触到下边这个喷嘴。接触完之后，然后先把这个内六角给它紧死。这边工具的话都带着。紧住之后，通过这2个也带的内六角，把这2个都把它紧固住。Model explanation and operation. 咱们先讲一下焊接。焊接用的话，就是你焊不同的材料，这边有6种工艺。你调好的话，你这下次直接调用就可以。你现在比如说咱现在焊1.0的不锈钢，我用的是工艺3，你直接点导入，点保存，点返回，咱直接用这个参数直接焊接就可以。然后下面的话，这个参数什么意思？一共是第2个是扫描，咱常需要的改的这个参数，一共是就这2个吧，一个是扫描宽度。
还有一个是功率，宽度的话就是咱汉斯的2倍，这个功率的话就450差不多。调节焊接速度的话，怎么调？就是摁这个上的按钮，它就就是现在也就是焊丝速度比较快。默认的话，咱平常用的话，调到60。焊接的时候，这个焊夹就夹在这个咱这后边底板上，然后这个焊接的材料和底板要接触。焊接的时候，这个焊枪和这个面的话斜45度，然后焊的话是焊丝拉着枪走，不要咱这个手拉着枪往后走。讲这个清洗的话就需要切换一下界面，点右上角这个切换按钮，然后点继续，然后提示咱就是需要断电重启一下。断电重启的话，先把激光器关了，激光器关了，然后把钥匙关掉，再把钥匙打开。钥匙打开之后，再把水冷机打开。水冷机打开，水冷机打开之后，然后再把激光器打开。清洗的话，就是清洗的宽度，它最大是到30毫米，就点那个工艺进来可以改，现在是25。清洗的功率的话500，就其他的话就默认。这个清洗的界面，这个工艺也和焊接的一样，只不过它里边有保存了3个工艺。在平常那个宽度清洗的宽度，每个工艺都不一样。你们设置好了之后，你可以直接调用。调用的话就点这个保存返回。这个设置按钮，然后进入咱们这个系统设置的按钮。这一般的话，客户因为在出厂的时候都已经设置好了，客户不要更改。如果有问题的话，联系咱们售后。送丝机这一个界面的话，先点一下停止，就是不让它送丝了。就咱们那个焊接和切割切换到清洗的时候，需要换一下那个聚焦镜。聚焦镜的话，一共有3种规格，一个是150、400和800。咱们带的是150的。然后换的话，咱们需要准备什么东西呢？一个是纸胶带，然后小瓶口。换的话就是把这2个螺丝卸开，卸开之后，迅速把纸胶带把这个封住之后把镜片换上。用哪一种的话，系统那边需要换一下那个枪头的参数。行，咱换那个400、800的话，那个聚焦镜的话，点那个设置，密码1234556，OK，然后点这个枪头，然后这边有400和800的规格，选上，点保存返回。行，开始。这个清洗的界面第一个是主页，第2个是工艺，咱刚才已经讲过了。还有这一个是设置，就是换那个聚焦镜片的时候从这里边设置。还有一个就是监控，比如说它监控一些异常啊，你就从这里边看一下。监控界面这一侧是监控咱那个电源和电流的。这一侧是监测咱的水温，就是电机，还有这个保护镜片的温度的。当那个出现异常，这边会有红色字体显示，灯变红色表示有报警。有报警的时候，咱一定要立即停止清洗，以免伤害里边这些元器组件。清洗的时候就是这个地线夹在枪头上，按下这个按钮。现在就是清洗宽度25毫米。在下步就讲解一下怎么清洗焊缝。清洗焊缝的话，就是把那个清洗宽度改窄一些，点工艺，常用工艺3毫米吧。好，然后前边这个喷嘴的话，用咱带的焊接切割喷嘴，清洗变那个切割
也需要点一下这个右上角的，就是切换按钮，点这个继续，断一下电。断下电之后，把水冷机打开，水温20度以上之后，开激光器，然后因为它那个切割工艺跟焊接工艺不一样，工艺2吧，它需要改哪些地方，就是扫描宽度改成0.1。然后切割功率根据咱切割的厚度，那2000瓦的最厚的话，也就切到2毫米。现在1000瓦，咱可以先试一下。然后你如果切不透的话，你就切割功率再加大一些。输入保存返回。Finish processing settings. 把激光器关掉。把激光器关。然后摁一下这个钥匙，系统断电。断完电之后，把后边这个总开关断电，然后送风机断电。About after sales issues. 咱设备的话，这个角落有一个名牌，当有设备出现故障的时候，咱们把这个名牌拍清楚一下，发给我们公司。当咱们收到设备之后，这边会有一个名牌，就是注意事项，咱们先仔细的看一下。然后打开前边的柜子，然后这边有个水冷机。水冷机的话，咱们需要加一些就循环水，水的话就是加纯净水、蒸馏水这2种。这边的话有个液位，咱们要加满，加到液位。还有这个水冷机的话，天冷，比如说你所处的地区，到了冬季的话，温度会比较低，然后咱们需要把最低温往下降一些，然后最低温往下降，然后把水换成防冻液。就是咱们加水的话，加到液位的话，就加到这个格就可以。通过这一个口加水。比如咱们用一段时间，就是之后要注意观察这个水的液位，水少了之后一定要补充水。下边的口是就是排水的口。就是咱们这个里边加的循环水的话，3个月换一次，就通过下边排出来，然后再重新加就可以。